咱等阵吼，咱叫合作环境啦吼，咱人才，吼去领导来办吼，啊，成就安尼，成就可以，
真重要的这个吼，真重要的一个基本的经验了，对啦。就讲能切经，那能切经吼，就是法相中唯一、唯识中的最重要的一份一本经论了，对啦。所以伊讲的这拢是中哦，唯识的一本能切经里面的吼，这个三生四字的是也唯识学，作为哦，中医的唯一的了，对啦。咱就较讲。初世奇天妙嘛，伊在讲到来讲这个时阵，就是呀，已经真滴吼，足奇妙的吼，这个回事啊，就对了。那师曰三生者哈，三生者清净法身之性，圆满报身之智，千百亿化身之行灭哈。那有作为讲三生者哈，是清净法身呐哈，是你本自具足的自性啊哈。那你的本体就是清净啊，清净无染的法身呐啊。那再来了就，圆满报身，那就是你本性里面的般若智慧啊啊。圆满报身呢，是一分性来源，一块心来源，般若智慧啊。所以咱讲那个吼啊，妙智慧，妙智慧，啊，妙智慧。咱智慧跟聪明是不一样啊，咱的聪明是讲咱吼。这些小兵讲的讲迄个地形之地啦，吼，一定也真有相信，真有地形的依赖。聪明是我们先天的，哦，是我们本质基础的，啊，那智慧呢，哦，是跟我是相等的，跟你比比较不是相等的，所以在心不精嘛，啊在吼在凡夫变嘛，所以讲哦圆满报身，哦圆满报身就是咱的智慧，咱本身智慧圆满的咧，圆满报身。那当然吼，咱诸佛吼，因为伊修这个福慧，吼修福慧功德圆满的时阵吼，伊所显现出来这圆满报身是他自受用的，吼是伊家己自受用的。那千百亿化身呢，是因为伊咧求度救化众生所演化出来的，每一尊每一尊的形象无同款，所以伊咧是伊的形嘛，吼伊咧个千百亿化的。行，别人妙行，对吧？那禅修迄个观世音菩萨，伊也三十二应，伊应着吼众生的需要，应着众生的需要，众生需要安怎，就施啥物法互伊，吼、嗯？众生伊的根气较低，伊就施法较粗力互伊；众生伊的根气较耐，伊就施法较吼较悬的迄种迄个力互伊。但是，不伊就是因为伊有三十二应。哦，即、这个凡世菩萨有三十二应，就是因为，特别讲哦，一个迄落咱众生，伊敢若常讲啊，伊较有智性，啊有较无智性，啊有伊个生活较好，有伊个生活较无好，伊会用足侪参像佛学毋捌字，伊会用文字来互你了解，佛学伊拢会，先不伊拢会用化去定来互咱了解，来甲咱暗中甲咱提示，互咱。知影讲哦，仙佛来咧度人，所以伊要度众生，伊有用足侪种的方法。众生主要啥物物事，啥物法度，即就是哦，佛伊的所念的千百亿化身，伊的妙变了，对啦。那么再来就是讲，有离分性哦，别说三生啦，即名有生无智，若无三生。有自性，即曰自知故理。那离开咱这个本性的话啦，吼，离开咱这个本性就是自公白啦，吼。你若离开本性就，咱已经白去啦，白咱的吼，咱这个本性已经白去啦。那么白去的时阵，要安怎讲伤心呢？咱这个伤心是因为伊有透过心所生出来，伊才有去感受咱的伤心的这个妙用啊。如果咱若白了，咱的自性。我就能够讲这个伤心啊，何必讲？搁再讲吼，有心无地啦。刚才有讲，咱有这个身躯，吼，这个身躯是运用，咱这身躯运用啊，因为咱无太多建设，无转世身体，咱这身躯拢是运用，用出来拢是心意是在用，对吧？那啊，搁刚才参像迄个无地位的款，所以用的不是地位，刚才参像迄个叫做相信甲意识。而且伊个功夫有心无力，就好参像安尼同款。啊，那么伊即个就是咧指
讲，因为是咱买卖的关系，所以你无去觉着讲你真正迄个地位，牵出吼迄个妙用出来。做夫三生吼，富有自信吼，吉林四字福气啦。如果咱来摸着吼，咱来三心吼，咱三心本是吼，依照三心本是一体啦。无阁有另外一个自信，三心就是用一个自信。三心无阁另外有其他的一个分别的自信，就是三心是用一体，三心就是一个自信，无阁有其他的自信。那么哪会当了解安尼？会当五甲安尼的话，那么知明四字如意，会当了解三心，咱就会当明这个事。那么阁来就是讲，有作伊讲吼，天无忌焉，自性具三身，八品成四智，不离见闻言，超然登佛地的。吼、哦，有作伊就讲吼，自性吼依足的吼，咱的自性依足三身。那么如果你去发觉到，你去因为透过咱的修，吼、哦，然后吼、哦、去发觉到，发觉到讲咱的三身本来就是咱的自性所依足的。那么这个三身要依足，咱有去觉到，发觉到这个三身的东西。当中当然是爱咱成就甲迄个程度，那么才会当发明着，也就是讲开悟见性，你有发觉着明了着，你才会当成为迄个树敌啦。哦，迄、这个树敌，因为就是咱无唔知影迄个树敌的应用，唔知影咱的三心二照的应用，未晓人讲去应用，因为咱无发觉着，因为咱无转世成佛，咱无开悟见性，无发明着，就是你无去觉着。咱无去觉着，所以咱未晓去应用嘛。这些物件是因为咱有着的，咱未晓去应用。那么讲不离见，不离见闻言，不离见闻言啦吼，超然生活的，就是讲不离见闻言，就刚才就讲吼，咱的眼耳鼻舌身吼，咱的眼耳鼻舌身，咱一切的外境无离开这个一切的外境的边缘上，吼，一定爱处理这个。外境的因缘上在成就，刚才有咱头啊，就是讲话讲吼，成一切相，不离一切相，不着一切相，这就是讲咱伫这个外缘的诶境界上在成就，一定袂当离开这个吼、哦，这个见闻缘啦吼，一定爱处理这个外缘中间伫咧成就。那么如果你会当成就这个一切相，搁无离一切相，搁不着一切相的话，那么这就是。超然生活，你这才是真正哩达到定这个分地的境界，对啦。那么这个见闻缘啊，就是咱吼后边要讲的树理的地理的这个前五识的成熟坐姿，吼、哦，这个成熟坐，成熟坐姿同源性，成熟坐姿就是因为你无离开这个见闻缘嘛，刚才你讲咱的干力必下心，你无离开这个外口的家庭。爱照这个家庭缘来成就、来引进、来引进到咱的内心，去做一番的种境界的成就。安尼才会当吼，当超然当菩提，安尼才是真正伊的境界成就，不是故意去撇开这个一切的这个家庭缘的啦。过来讲，无尽为汝说，必信有无疑啊！吼，讲就作为讲，我今仔日吼为伊个志通吼。你一定要提心，提心就是讲你一定要深信，哦，你一定要深信。我所讲的话，我必须我打动你的，对吧？打动你，我伊所讲的真实，一定要信解，哦，受持奉行，安尼才会当永远没有迷惑，哦，安尼才会当永远没有迷惑。讲莫学持求者，终日受苦矣。哦，你不要学那个啊向外求火的人呐、啊。哦，跟咱讲讲，你伫咧生活伫咧找不平衡，你伫咧生活伫求不平，你无用你的自心去找不的，你一直咧用我去找不找法的起来，伫咧用我去求的，终日说菩提啊！你一感觉讲伫咧讲阿说咧说这个菩提，然后菩提自性吼，啊，不如比较啊，啥物吼？哦，咧讲这个吼，发者无了平等心。这就是拢咧讲菩提，讲咱的自性，咱这就是拢咧讲咱的菩提。但是呢，你一直用我去找菩提，唔知影讲当都用来找菩提啦。所以你将军，你阿咧说菩提，唔知
变名师字，何任问曰：若离三生，别谈四字，使名有字无声，即此即此有字，完成如此。那么志刚他就在哈启示大师哈六祖大师说，四字之一离哈，我可以再请大师你开示吗？那六祖的功，你既然会哈，你既然领会了三声呐，就讲你既然会当家己自证悟到哈，自去领悟到你的三声的话，那么安尼你就会当辨明你家己的这个数理哈，辨明这个数理的道理。再问呢，哦，那如果离开了三心呢，就分一个在咧分别这个谈四字，安尼就敢那世俗讲的讲理想主义啊，唔是你真正去领会着三心，哦，唔是你真正去领会着这个三心啦，就是讲你无去费内心去领悟着，你只是用你的意识而且咧猜测、咧度量的对啊，而且咧度量，哦，这不是真正你真正去。去领会着三心，如果你若真正去领悟着这个三心的话，那么你就会晓人讲这个事理，哦，你就辨明这个事理了哈。那么有地无心，就是刚才就讲，去这个心，哦，即咱这个心，哦，是分体嘛，哦，这三心本来是分体啊。那地位是用啊，哦，地位是用啊。那如果你有这个心，哦，有这个心，那么无去牵动着你的地位出来，哦，无牵动。这个地位的，那么你只有这个心，啊，无这个地位，安尼变下，有法度人讲继续下去，吼，安尼就敢亲像咱细细话讲讲，有体无有亲像有偷人同款啊，就敢亲像这种的意思同款啊，有地啊无心，啊有心无地都袂使一啦，那两种是不可分的啊，吼，体甲用，咱这个心有啊自性造体，这个心有是可以分开人啊，有意思同款就是安尼啊，吼，这个主心。啊，这个自性比嘞，啊，无这个身躯嘛无路用啊，啊，一定要有这个自性，要有这个身躯，你才能够活动，才能够主宰你这全身的，会活用的，对吧？啊，那么，比如即使有志完成如志，如果呢，你有地无心呐，有这个地位，啊，无这个身躯，那么安尼有地嘛是敢那参像无地来管的，哦，敢那参像迄个啥，诶，狂乱。精神散乱、慌乱去了，已经自比他的自没办法集中，他的散乱去，他神经病了，好，这个意思就是这样。那么，再来就是讲，故说其言，大言性自性清净，平等性自心如平，妙观察自见微空，成首作自同圆镜。
从外面的一切相而已，它本身没有动摇，所以一切从成所作住，一起成
吼，第六意识跟第七意识啊，第六意识它是分别的，吼、哦，第六意识它是分别识啊，它是分别。那么咱这个是什么对啊？哦，这个是执着啊，哦，好、哦，这是执着嘛？咱执着来源于我爱、我执、我见、哦，我，等一下，我憎，哦。有这有这物件嘛，所以伊伫个遮，伊伫个遮吼看到成一切相，即、这个场所成一切相，然后吼伊遮伫个分别的，吼、哦、伊这是同时的，伊这连贯作业就对啦。伊无讲啊，我看看，我等伊，我去想一下，无安尼啦。同时就看，即、这个表的刹那比迄个表的搁较细的刹那，同时就对啦。啊，怎样我咧食物件安尼？物件看到伊，袂歹，心就袂歹哦。唔是食一只，就是歹，我都搁袂歹。袂歹，哎，好好食，好出口，就来这看到安尼，连贯作用。哦，所以伊一只分别，伊分别好甲歹，然后呢，这个就是一种嘛。伊会产生这个毛病，我的见解，我介意，我无介意，我爱，我无爱，安尼。哦，伊会集中伫个遮，然后呢，伊这个就是。资料送入去遮，所以这是脏字，伊送入去，所以大圆镜是清清净，它本身是清清净净，是没有动摇的。就刚才就讲咱哦，就做里头就讲，讲科技自性，本自清净，科技自性本不动摇，不生灭哦，这意思就同款嘞。哦，所以伊的大圆镜是，伊会当能潜吼，伊会当能潜能，会当容纳你所有善的境界、恶的境界，伊都不入去。无甲你回绝着，对啊，伊无甲你拒绝，伊所有种事拢拢是伊，所以伊的暂时的阿拉的心，咱的主心无对，咱的主心的潜能无对。所以一切，咱即马总入这种事，咱伫遮吼做好做歹，拢总总入总入的时阵，等候哎有一天我搁想着，搁甲迄种事搁再想出来，我会先的表露归遮出来无吼，归这个顶顶顺顺。表演出来，表演出来，伊只想的时阵，才有动作走出来啊！哦，这个干力必须心意，这个形嘛，这个动作嘛，就敢若亲像讲，伊就是伊的佣人就对啊，伊就是因两色的佣人啊，第六意识跟第七意识佣人就对啊。所以咱修行，伊重点是伫倒位，就是要转六七，哦，六七伊是因中嘛，因中转啊。因为六七，咱所有一只吼，伊、哦、个经济就是拢伫个遮，伫遮存档，伫遮咧运作着对啊，遮吼搭存档，敢若像电脑输入存档、账记个安尼对啊。所以讲，成所做是童颜镜嘛，这是不重要个啊。童颜镜，搭这个是白清净个啊。所以伊一只无念个啊，念个是心底念个啊，哦，一掉个是第七，伊心底一掉个。所以伊即讲。大圆性智，吼、哦，大圆性智性清净，吼、哦，这个本来是清净的。啊，平等性智心无病，非心无病，就是因为咱可以把这集中，吼、哦，五智啊，五爱啊，五见啊，吼，五智啊，把这转掉，咱心才会无病。是因为咱的心平未平定啊。如果咱把这心，咱吼、哦，咱这吼、哦，这集中的这不净的意见啊，吼、哦，总计就是讲，迄不净的意见。当今几百年吼，种种的所有的这烦恼，这有情的意见，来转掉，吼、哦，来转掉，你来换，是拢来转掉就对啊，来转掉就平等性嘛，伊就平等，他就没有分别，没有迄个心理分别啊嘛吼。妙观察是，你既然迄个妙观吼，刚才讲吼，刚才讲吼，你有产生出迄个智慧出来，你自然就会到去。用正见甲你的正念去观这个一切，吼、哦，你所观的、所看的甲所做的个行为，一切你拢是，吼、哦，你拢是迄个正念、正见、正行，所以这就是妙观，吼、哦，妙观察是见慧功，这见慧功就是讲，他没有受人为的造作，伊无经过思量的就对啦，吼、哦，那参照咱有做讲的，吼、哦，咱有做讲的讲思量。你既然思量，就心意识啦。你若
用迄个心理学作弊啊，迄个是心理学所运用的啊。伊正话讲就是讲，我都经过使用，我都经过人为操作。敢若亲像着啊，今仔日要来讲吼，要起来食的时阵，我的准备就是我的人为，这个是人为啊，这个是我的心理学所想所要讲的话啊。但是如果若发自心所流露出来，毋免准备，毋免准备，迄个是讲正话讲。你免经过准备，免经过思考，人问你啥，你自言自语，我都拢回答。亲像叫做，你念念经也好，你迄落发念、迄落话念经也好，你啥物经来，你一家问，伊家己问三心四意，伊就会说你一本经内面的三心四意的话是啥。迄落啥？迄落头前迄个话念经。我等华严经，伊就回答伊华严经内面的这个问题。伊袂讲你问我一本经，我就回答你别本经的问题，毋是安尼。伊照常，你讲到遐，伊回答，伊就是照你，你提出的问题，伊照你的问题来回答。所以伊就是发，伊就是伊贪污变成的人，伊自伊自身所讲出来的话，伊见非讲嘛，伊无搁经过造作，无搁经过准备。所以这是咱的人为的造作，所以讲见微风，就是讲你是吼自性的妙观，对不对？你自性的一切正念、正平、正定，一切妙观。再来讲五八六七佛音转，但用名言无实性，若以转出不由行，闻心有处。那五八吼，八就是咱的吼大圆镜智嘛吼，五就是咱的迄、那个咱的迄种成熟坐姿嘛吼。那五八是火上转，吼，这五八它是火啊，它是火上转嘛。既然是火上转，唔免转啦，火上转唔免转，要转的是啥？要转的是音。这两个平等性质，哦，平等性质跟妙慧中，这第六意识跟第七意识，这音中转，这是音中转。所以，咱音中转就是讲，因为咱的，咱吼，咱修行的时阵吼，讲音吼音力不尊吼，音力不尊，火烧不起。你的因，你的出发点，你修行的迄个招数，你的用处，你用唔到去，迄个因嘛，你用出来就是因嘛。咱修到从何着想，就是为咱迄个不净的因缘去改转掉的啊。吼，啊，如果咱的因，咱的因地呐，无去改转，咱的拜的一切的不净的因缘呐，无去改转的时阵，无去改转出来，敢若讲转出来，你才会迄个地位升升嘛。咱像你讲，咱的贪嗔痴慢疑啊，吼，咱的有这这样子。咱如果无去家己转念的话，那么咱的智慧哪会产生出来？咱迄个本来具足的自性，一发一可能，迄个发一智慧产生不出来。所以有迄不净的理念，一定爱家己转出来。这就是咱因中转嘛。迄、那个因地一定爱清，爱正确就对啦。吼、哦，因地不尊，你迄个因地若无尊，用了方法不对，就搁其他咧不念。哦，迄、那个把迄个不念你无转出来，无转出。迄、那个真诶出来，迄、那个正念出来，无法度人去成就即个倒转嘛。啊，如果咱若会当把因中吼，甲即个第六意识、甲第七意识来转起来，变成吼妙观察智吼，搁、哦、再来就是讲，你有转出来，你已经迄个境界拢转出来啊，无即个平等性质啊。那么吼，因中吼，因中转成诶时阵，你第八意识甲第五意识吼，你火上转不转不转。它其实没有什么转不转，那是迷一步而已啦。那是因为伊安那讲，所以讲但用名言无实性，但用名言无实性，就讲它是转名而已啦。就是讲，因为佛伊要说这个话，所以伊把四字吼分析出来吼，把分析出来该说一句啦。它是不转其体呀，它只吼但用。名言无实性，即句话是讲，但转其名，不转其体啊。它只是转名而已啊，它不转其体啊。这
这一同款啊，你照常处理就是功用是同款的啊，只是你白甲乌，吼、哦、白是点用嘛，乌是地用嘛，安尼是你尔，无啥物转甲唔转啊，迄是名言，用迄个名用咧假名来言说胡话，吼、哦、来言说胡话，互咱会当了解着讲，吼、哦、即、这个。无实性就是讲你真实的迄、那个，我要所要甲恁讲的迄个真实，迄、那个真实性就是咱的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事实就是咱的本体，吼、哦，伊就是要让你深入，让你回到咱的本体之意啊。伊为外口一直甲你骗，一直甲你骗，初二一直甲你骗，因吼，伊落初四里面然后一直甲你骗，骗一万亿目的就是啥？就是让你了解到你的本体安尼，去建筑你的本性安尼，所以伊讲。但用名言不实性，但转其名不转其体，不实性啊，它不转其体啊。若已转世不留情，还心永存那些弄些点。若已转世不留情的时候，但这个因中的种子，我们不要再留一个情啊。啊，但你得来转彻底，啊，彻底一步步到底的了。你要彻底的转得很清楚的来，来转到足清楚。你才有法度人讲吼，用还心永处诺切片。还心就是讲你这个还杂的还杂心起的迄、那个迄、那个还杂的念头，吼、哦，永处永远处在迄个诺切片，诺切了，咱那才像迄个龙，吼、哦，在迄个深海内面，啊，伊安尼稳定，那是一种的比喻啦，吼、哦，不是讲确实就是安尼，伊只是有一种的比方的。比方在讲的就对啦，用迄个比方伫咧打个比喻安尼就对啦。所以伊讲，即个定就敢亲像讲，咱定光经内面所讲的讲如是吼，如是含无比心，如是含无比心，你才有法度好甲你即个观察的心去甲伊吼永处伫迄个吼定中就对啦。你在即个吼行住坐卧，你拢敢若亲像迄个禅，迄个禅定。啊，这才是，是迄个心，伊会达到清净，达到平静，达到吼，达到不动摇，迄、那个叫做定嘛，吼、哦，就敢像种个龙定咁样啦，吼、哦，即会当永远处理迄个龙定，才会当如是想其心嘛，吼、哦。到这样嘛，吼、哦。嗯。好、哦，好，感谢诸位，感谢各位。
讲是只有人讲是，但应该应就千里眼，一步的伤心树立，历史应该意义，使我专心者清净发心，逆境成业圆满个性，逆境毕业千百有化身，不知名业，由于本事的说伤心，这名有心。用无三心唯有自性，即凭四理菩提，听无自觉自性无三心，发明生死地，不离见闻语言，消炎应天，无因为水，地心因无缘，莫怕离别者，终日说无绝，方在彼个四理之一。为三心莲明树地，可敬门门诶，可敬门诶，又为三心得达树地，树名有地无心，即次有地观行无地，由虽地不待观，定以心清净，平定性地心无边，妙观察地见地光，心所作地公观。五法六七，多因转，但用明言无实现，欲以转出有意志，观定心那道理。讲个哦，我来讲些，咱不清楚嘛。这是多那些有作品，有作品嘛。
当然呢，心有法露出来，那有千百个化身呐，万亿级，所以讲这是，哦，是咱这个，哦，咱买下叫做千百个化身呐，其实呢，是有法露出来，而且咱这个，咱有地有法露出来，当然呢是，咱这先天的先天功德，都有咱。拜化身啦，哦，伊当官司，出来存在，出来办事，出来所在方式来办，后来我办公室来办，所以讲咱是为了钱拜化身。啊，咱个啊，咱个钱拜化身就是讲哦，咱就咱哦，咱关于到遐啥，哦，咱就是这信任是吧？就是办办出来，所以讲咧，他在来讲讲。哦，这一公啊，小这一公，啊，小这一公嘞，我们就当做提提我阿叔意思，哦，伊当当关于事就是伊有事吧，这是，咱这就是讲，伊咱就是个化学，就咱家己个研究研究化学，哦，咱可以做里面还是干，啊，讲，本来嘞，这三星嘞。当然呢，阿娘尊者
心呢，计，计心呢，而且，互伊毋知影讲，你这是真诶计，讲伊即个，所以讲呢，即个就是爱思想的观察，爱生产，啊，就是伊要做呢。Yeah.
但是有阵时啊，体悟都体悟内底，当然迄要讲出来，有阵时啊讲袂出来。每一个人都去讲到，讲到迄个对呢，因为说颜色要讲到迄个对呢，无可能报一百讲到对。所以，这嘛是啊，也是真无好讲的，对呢。我是讲，来讲到这个，这个啥，这个心情的，甲恁大家做一个共感的，共同的经验。那主要呢是讲了。我怕说在那些标准书段都没写，写的关系，我要有通告下，不然怎么写？亲爱的，我丢。